们还可以在日常生活中实行减速哦。要怎么做啊？赶快告诉我吧。最简单的减速方法就是自备环保袋。你知道吗？如果台北市每个人都自备环保袋的话，一年可以省下2000万个塑胶袋，等于15座大安森林公园一年的减碳量呢。没错，我们还可以用其他的方法，例如喝饮料时自备环保杯和环保吸管，外出时自带保鲜盒取代免洗餐盒。那政府呢？面对这些可怕的塑胶袋，难道他们都没有提出什么政策吗？当然有咯，就以楼租来说，去年的7月1日起已经全面禁止贩售咯。如果你在逛厂商时还有发现楼租产品的话，记得也不要购买哦。对啊，这样大家都明白了吗？虽然每个人的影响力不大，但是只要聚集你我为力，就能打击塑胶为例哦，让地球的每一种生物都快乐健康的生活吧。我比一好不好？二，再次二。